继大幅提升关税后，美国对中国汽车的打压再度酝酿升级。有消息称，美国商务部打算禁止美国境内智能网联汽车和自动驾驶汽车使用中国软件和硬件，理由又是所谓国家安全。这一动向此前引发包括美国盟友、汽车行业团体在内的利益相关方担忧，认为这会打乱汽车系统的软硬件测试，扰乱研发生产进度。中国外交部强调，中方也将坚决维护自身的合法权益。有消息称，出于对所谓国家安全的考虑，美国商务部预计将于本周一提议禁止美国道路上行驶的网联汽车和自动驾驶汽车使用中国的软件和硬件。外交部发言人林健23号强调，中方反对美方泛化国家安全概念，针对中国的相关企业及产品采取歧视性做法。我们敦促美方尊重市场原则，为中国企业提供开放、公平、透明、非歧视的营商环境。中方将坚决维护自身的合法权益。据称，拟议的法规将禁止进口和销售来自中国的带有关键通信或自动驾驶系统软硬件的车辆，这包括具有某些蓝牙、卫星和无线功能的车辆，以及可以在没有司机驾驶的情况下运行的高度自动驾驶车辆。据悉，相关文件已经于当地时间19号经白宫签署，进入最后阶段。消息人士称，针对软件的禁令将于2027车型年生效，针对硬件的禁令将于2029年1月或2023车型年生效。该规则将适用于美国道路上的所有车辆，但不包括农业或采矿车辆。因此，中国汽车制造商生产的新车都有可能被禁止在美国销售。美国彭博社的分析认为，这些规定带有贸易保护主义的色彩，因为大多数新车都有联网这项功能。美国新规将阻止中国供应商在美国建立更大的立足点，从而为美国汽车行业提供时间来建立自己的联网汽车供应链。美方持续打压中国产电动汽车、智能汽车，首先向国内消费者和企业传递了这样一个信号，那就是拜登政府不鼓励企业和消费者使用中国制造的相关产品。同时呢，美方这样一系列动作也向国外传递了一个信号，那就是多年来一直提倡自由贸易的美国，随着当前产业竞争形势的变化，美方其实呢越来越倾向于将经济问题泛政治化、泛安全化，通过政治手段、行政手段来强化所谓产业竞争。但美方却对中国智能驾驶软硬件持消极态度。美国商务部最新的举动被认为是对中国汽车及软件和零部件持续限制的重大升级。今年2月，美国总统拜登宣布将对中国制造的网联汽车展开调查。近日，美国贸易代表办公室又宣布将中国电动汽车的关税提高到100%。实际上，中国是全球第一大汽车市场，也是第一大汽车出口国，但出口到美国的汽车总量并不大。根据乘联会数据显示，2023年中国出口美国的乘用车总量为7.48万辆，仅占总出口1.4%；新能源乘用车为1.86万辆，占比0.4%。但美方还是多次借口所谓国家安全，寻求对中国汽车产业进行打压和限制。今年5月，美国商务部长雷蒙多在出席国会参议院听证会时，再度拿此为国家安全风险说事。Look, I would say the national security risks are quite significant. If you think about these connected vehicles, they have thousands of sensors, thousands of chips. They know they're controlled by software, which is coming from Beijing. They know where the driver goes, what the driving patterns are. So I think it falls into the broader category of all of these connected, technologies which collect massive amounts of data on U.S. citizens. 雷蒙多此前还宣称，如今的汽车如同装了轮子的苹果手机，可以搜集大量信息。他曾在电视节目上宣称，假如美国路上有300万辆中国车，北京能让他们同时熄火。这样毫无常识的说法令外界愕然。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毛宁曾反问雷蒙多，按这个逻辑，中国是不是更应该担心华盛顿能让中国用户的上亿部苹果手机把信息传输到美国，甚至同时黑屏？
汽车智能化发展已经是产业趋势。美国道路上几乎所有较新的车辆都属智能网联车辆，有车载网络硬件可以接入互联网，与车内外的设备共享数据。代表通用、丰田、大众、现代等主要汽车制造商的汽车创新联盟曾警告说，汽车系统软硬件的研发是一个既复杂又漫长的流程，需经过严格的前置生产测试，短期内完全替换几乎是不可能的。一位业界人士表示，网联汽车是一个大概念，有很多功能。如果汽车和零部件不能使用中国产品，就意味着连螺栓等小零件也无法使用中国产品，因此大部分车辆都会受到限制。从产供链角度来说，中国是全球范围内电动汽车和智能汽车零部件的主要供应国之一。美方出台这一提议，动机还是在于强化在高科技制造业领域对中方的打压。美方这一提议如果付诸实施，很可能进一步毒化全球贸易环境。值得一提的是，位于美国加州的硅谷是全球智能驾驶的测试基地之一。美国加州交通管理局每年都会公布数据，2023年有来自美国、中国、欧洲、日本的21家公司，共计车辆1603台在该州进行了道路测试。但在美国政府压力下，去年中国车企在硅谷的测试里程骤降70%，目前多家中国企业已经被迫撤出。而中国在这方面保持开放和自信。今年9月5号，特斯拉官方账号 Tesla AI 在社交媒体上宣布，预计2025年第一季度在中国和欧洲推出 FSD， 也就是全自动驾驶系统，但有待中国监管部门批准。观察指出，这则通告显示特斯拉内部对其落地持乐观态度。美国银行预计特斯拉 FSD 为单独售卖的软件包，预计2030年前这项业务在华盈利将达到20亿美元。业界认为特斯拉正在力推 FSD 进入中国，一方面是为了抢占智能新能源汽车市场，另一方面也是希望获得更多高质量接管数据，加速其自动驾驶系统迭代。此外，虽然美方采取各种手段打压中国电动汽车，但美国发现中国汽车的竞争力依然不容小觑。美国汽车行业数据预测公司 AFS 就发现，美国汽车厂商甚至连特斯拉也未能开发出3万美元以下的电动汽车。比亚迪的最低价是1.2万美元，即使被征收100%的关税，也不到2.5万美元，在美国市场上仍然最便宜。目前，电动汽车中电池占成本的30%，也难以摆脱对中国的依赖，这让美方很困扰。数据显示，美国从中国进口电池的金额，今年前6个月达到62亿美元，进口额过去3年增长了6倍。由于在美国国内建立供应链的行动进展缓慢，美国整车厂商不得不调整投资。有日资汽车企业的北美法人高管分析认为，美国试图通过提高关税阻止中国产品流入，同时在美国国内培育产业，这一行动能否奏效尚不明朗。汽车产业经过多年来的高度发展，实际上呢，在今天全球范围内已经进入到一个高度分工协作的层次。也就是说，各国的汽车厂商呢，都能充分发挥自己的特长，在全球汽车行业产供链当中发挥自己独特的作用。